园林修剪下来这个树枝啊，在运输当中费用很大。想研究一个移动式的机器，在场地直接把它能打成碎片，再拉到电厂，这样不就节省了很大一笔开支？你们看了没有？是不是挺好？也不是，这里面都是干的，湿的行不行啊？干的湿的都是一样的，湿的也没问题。带这个汁的也能行吗？能行，带汁的也能行。那行，咱们这边有这个料吗？咱们可以粉一下试一下。别看我一点。就是还是有个树杈子挡着了。它这个东西本身都不行，是不是？刚才我说这个带树枝子的粉不了它的东西，说不行，人家说行，直接卡着了。它这个刀片也不行，你看嘛，太有危险这个东西。你这需要改进的地方还挺多，是不是？安全问题。下边这个第一台机呢，第一使用呢，就是发现它卡料。我这脾气呢也挺大的，遇到这么多的困难，家里呢也在支持他。不用上头，你能想出办法来。但是我自己呢就是过不去，总是想把它做好。这怎么就不行呢？行了，你吃吧，我不吃了，我出去转转。第二代机呢，就是彻底给它那个改变了，从车料系统上，刀滚上，同时可以边走，我想到哪就可以通过，也不要去加固。想试机的时候，它转速高嘛，机器就震动。进料上还是有一些问题，出料呢也不太顺畅。这个口啊，这卡这儿，把它砍一下子。它的进料口太小，那大的树枝进不来，还要人工把这个其余的树枝清理掉，才能再进来。出料口老总是卡料，它现在机器做的不好。本地呢还没有这个机器给加工的。说买这设备呢，也花上个5、6万块钱，你不买它就做不了了，已经就是搁置着了。妻子是不理解的，本身没有钱，他不想让我再花上5万多块钱再加上一个设备，是吧？等于是我们这些年打工的积蓄都搭在做这机器上了。自己现在有时候不相信，当时真是太难谈了。怎么？我就是特别想把这个机器研制好。后来妻子呢看到我的决心了，她把仅有存的一点钱都拿出来支持我，然后就把这个机器做出来。进料上呢，卡料的时候呢，出料上也顺畅，基本上就是同时。其实呢，袁胖今天要给你推的这个发明呢，袁胖个人非常喜欢。你可别小瞧这些小发明啊，那是很实用的。你看，就这个东西，苹果数据线，它一天要卖出个几万个啊，几万个你算一下，那就是几百万的流水嘞。你可以啊放在汽车上，电脑的旁边，还可以放在，你看，这样挺好的。它可以随意伸缩和折叠，看起来很酷吧，像一条蛇，设计感非常强。有时候啊，搞发明你不一定说，我要搞个多大的发明，其实这种小发明就特别赚钱。袁胖告诉你啊，其实最赚钱的发明都是小发明，小发明大财富嘛。
看起来简单，你为什么就想不到嘞？但是它实用性很强啊，很多的年轻人喜欢的不得了啊。如果需要的话，你可以呢上袁胖的发明米网站去看一看。今日头条的呢，你就点击关注，了解更多就可以了。